句。句字共10筆。第一不撇，第二不豎，第三不橫接，第四不橫，第五不撇，第六不橫，第七不豎，第八不豎，第九不橫接，第十不橫。左右列球。句的字義：傲慢，前句後恭，先傲慢而後恭敬。句傲，句固，句慢。微曲，句句，頓角形的稱句，銳角形的稱句。古同句，新開腳坐着。句的詞性分類解釋。形容詞：傲慢無禮。喻，句傲。戰國策，秦策一蘇秦曰：數何前句而後卑也。漢書，卷50，給暗傳，為人勝句小禮。動詞：敦助。莊子，天運，魯擔方丈具堂。擬應。史記，卷97，山泉，沛公方具床，使兩女子洗足。通句。